親愛的朋友們，歡迎來到微光夜讀。你看他那個死樣子，從口袋裡掏出來的錢都像在地底下埋了3年，帶着一股子樟腦丸和爛樹根混在一起的霉味。媽，你別這麼說，他好歹是什麼？是天上的神仙下來我們家這口小池塘裡體驗生活來了。你醒一醒，我的好兒子，這年頭人就是那身皮，佛就是那層筋，一塊上好的羊脂玉，你要是拿根爛草繩拴着，別人也只會當那是塊河灘上衝上來的破石頭。你等着瞧，今天這場戲有他哭的時候，年輕男人的聲音像是被一盆冷水澆滅的煙頭，不甘心的嘶嘶作響，最後只剩下一縷濕漉漉的青煙散了。而那個被唾沫星子包圍的人，只是那麼安靜地坐在角落裡，像一座被所有航船遺忘了的孤島。島上沒有燈塔，只有一片沉默的礁石。他看着窗外灰蒙蒙的天，仿佛周圍那些刀光劍影的眼神和針尖麥芒的議論，都不過是一場與他無關的正在下沉的暴雨。接下來開始我們本期故事，記得點擊訂閱並開啟小鈴鐺，為外婆的70大壽。母親3番5令，說家裡的人必須到齊，像一串生了鏽卻不能斷的鑰匙，必須叮叮當當地湊在一起，才算一個家。林晨就是在這樣的聖旨下，從一個長達1周的封閉式開發中被釋放出來的。他的身體像一台被過度使用的舊機器，每一個零件都在發出疲憊的呻吟，腦子裡的代碼和數據還在像一群嗡嗡作響的蒼蠅，驅之不散。他只想睡，睡到天荒地老，睡到水泥的樓板上長出青苔。但母親的電話是一個溫熱的烙鐵，在他的耳邊烙下了家的印記。他只能來。於是他穿着那件最舒服的灰色連帽衫，一條洗得發白的牛仔褲，胡亂登上一雙運動鞋就來了。車子是隨便在路邊掃的一輛共享單車，停在金碧輝煌的凱旋宮大酒店門口時，感覺像一頭灰頭土臉的毛驢闖進了一群正在開屏的孔雀裡。酒店門口，姑媽李娟正像一尊剛剛鍍了金的菩薩，滿面春風地接受着各路親戚的朝拜。她今天穿了一件緊身的紫色旗袍，上面用金線繡着大朵大朵的牡丹，那牡丹像是吸足了她的精氣神，在她丰腴的身體上開得有些咄咄逼人。她的頭髮燙成了時髦的大波浪，每一根髮絲都用髮膠固定的一絲不苟，在酒店門口水晶燈的照耀下，反射出一種油膩膩的光。一見到林晨從那輛破舊的共享單車上下來，姑媽臉上的笑容就像一面被石子砸中的鏡子，瞬間布滿了裂痕。那裂痕從她的嘴角開始，一直蔓延到她那雙精心描畫過的眼角。他快步走過來，高跟鞋踩在光潔的大理石地面上，發出一種類似啄木鳥啄樹幹的急促而又尖銳的聲音。林晨，我的小祖宗愛，你怎麼穿成這個樣子就跑來了？他的聲音壓得很低，但每一個字都像一根燒紅的針，直往林晨的耳朵裡鑽。這衣服，這褲子，不知道的還以為是哪個平台過來送外賣的騎手迷路了呢。你看看你這臉，幾天沒洗了。他像是要伸出手去捏林晨的臉，但看到他下巴上冒出的青色胡茬，又嫌棄地縮了回去，仿佛那是什麼會傳染的病毒。你不知道，今天你姑父的領導，宏遠集團的王總，都可能要過來坐坐嗎？這要是讓王總看見了，還以為我們老張家都是收破爛的呢，真是給我們家丟人。林晨聞到姑媽身上那股濃得化不開的香水味，
感覺自己那本就昏沉的腦袋變得更加窒息。他只是扯了扯嘴角，露出了一個算不上笑容的表情，淡淡的解釋說：“剛忙完一個項目，直接從公司過來的，沒來得及回家換。”他從背包裡拿出一個包裝樸素的盒子，遞了過去：“姑媽，這是我給外婆的生日禮物。”姑媽李娟接過盒子，那盒子是原色的牛皮紙，上面沒有任何花哨的標誌，摸上去甚至有些粗糙。她用指甲不耐煩地劃開包裝，裡面是一個看起來像電子錶的東西，黑色的錶帶，黑色的錶盤，設計簡單到了近乎簡陋的地步。她撇了撇嘴，那動作讓她塗着鮮紅色口紅的嘴唇泛出一種輕蔑的弧度。就這樣，我還以為是什麼好東西呢，現在這種測心跳的破玩意兒，人家買保險都白送。行了行了，心意到了就行。他隨手將那個盒子扔到旁邊專門收禮品的桌子上，那桌子上堆滿了包裝精美的菸酒、保健品，顯得那個牛皮紙盒子像個誤入的窮親戚。林晨看着那個被隨意丟棄的盒子，眼裡沒有一絲波瀾。那個小小的儀器是他公司旗下最頂尖的生物技術實驗室耗費了3年心血研發出的成品，可以實時監測超過100項生命體徵，並將數據實時同步到雲端進行 AI 分析，能提前預警包括心梗、腦卒中在內的數十種老年突發疾病。其核心算法和芯片技術領先全球至少5年，但他什麼都沒說。解釋有時候是最無力的辯白，尤其是在一個只相信眼見為實的人面前。酒店的宴會廳裡已經坐了不少人，水晶吊燈像一顆巨大的流着蜜糖的太陽，將整個空間照得亮如白晝。空氣中彌漫着食物的香氣、酒精的揮發物和人們身上各種化妝品混合在一起的一種粘稠而又熱烈的味道。親戚們3、5成群地聚在一起，大聲地說着話，笑聲像玻璃珠子一樣在房間裡到處亂滾。姑媽李娟像一隻驕傲的母雞，在人群中穿梭，咯咯咯地笑着，將每一位他認為有分量的客人引到最重要的主桌。那個桌子是整個宴會廳的中心，上面鋪着金色的桌布，擺着精緻的古瓷餐具。哎呀，三舅，您快這邊坐，您可是咱們市教育局的領導，必須主位。李處長，您能來真是太給我們面子了，快請上座。大表姐，聽說姐夫的公司最近又要上市了，了不得，了不得！快坐這裡，沾沾你們的彩氣。一時間，主桌周圍眾星捧月，坐下的每一個人臉上都帶着一種恰到好處的矜持和優越感。輪到凌晨的時候，姑媽臉上的熱情迅速冷卻，像是被潑了一盆冰水。她圍着主桌轉了一圈，然後誇張地一拍大腿，聲音不大不小，卻足以讓半個宴會廳的人都聽見。哎呀，真是不好意思，你看這大人這桌可算是滿了，一個位置都擠不出來了。他的目光越過凌晨，投向了宴會廳角落裡那個專門為孩子們準備的小桌子。那桌子鋪着卡通圖案的桌布，上面擺着5顏6色的塑料杯子和一些零食。幾個半大的孩子正在那裡追逐打鬧，吵鬧得像一群麻雀。小陳啊，要不這樣吧，姑媽的聲音裡帶着一種不容置喙的關懷，你去那邊小孩那桌坐吧，那裡寬敞，還能陪着弟弟妹妹們玩玩遊戲，講講故事，省得你坐在這裡聽我們聊工作聊投資的，你也插不上嘴，多悶得慌啊！話音剛落，全場的空氣仿佛凝固了0點幾秒。
無數道目光像探照燈一樣齊刷刷地打了過來，有同情的，有嘲笑的，有幸災樂禍的，也有事不關己的。那些目光像無數根細小的針，扎在林晨的身上。林晨的母親在另一桌，臉上露出了尷尬而又無奈的神情，張了張嘴，最終還是什麼都沒說。姑父張偉則低着頭，假裝在研究自己面前的酒杯，臉上的肉微微抽搐着。林晨卻像是什麼都沒感覺到，他的臉上甚至還帶着一絲淡淡的微笑，平靜地對姑媽點了點頭。好啊，姑媽，他說，我正好也想清靜清靜。說完，他便真的轉身，在所有人的注視下，一步一步地走向了那個被成年人世界遺忘的角落。他的背影不卑不亢，像一棵在任何土地上都能生長的樹。而同桌旁，一個讀初中的小外甥正对着一台筆記本電腦唉聲嘆氣，滿臉愁容。他的名字叫小杰，是林晨二姨家的孩子。晨哥，你來了。小杰看到林晨，像是看到了救星。林晨拉開一張小小的塑料凳子坐下，凳子在他的身下發出了不堪重負的呻吟。怎麼了？林晨問。還不是我們學校的編程競賽。小杰指着屏幕上一大段密密麻麻的代碼，抱怨道，這道題太變態了，要求我們用最優化的算法來處理一個超大規模的數據排序問題。我試了好幾種方法，要麼是超時，要麼是內存溢出。我們老師說，這道題是從國家級競賽裡簡化下來的，能做出來的人寥寥無幾。林晨湊過去看了一眼，屏幕上閃爍的代碼在他眼中就像一個個熟悉的音符。他只掃了不到10秒鐘，就指着其中一個循環結構，輕描淡寫地開口了，你這裡的邏輯有問題。他說，你用了一個嵌套的暴力循環來尋找最優解，在數據量小的時候還可以，一旦數據規模超過1萬，它的時間複雜度就會呈指數級增長，不超時才怪。他又指着另一處，而且你的數據結構用的不對，對於這種離散型的海量數据，應該用哈希表加統排序的思路來降維處理，而不是用傳統的快速排序。他隨手拿起小杰的筆，在一張餐巾紙上飛快地寫下了一段偽代碼。他的字跡潦草，但邏輯清晰得像一條奔騰的河流。你看，先用一個字典來存儲每個數據出現的次數，完成第一次降維，然後再根據數据的範圍設定統的數量，把數據扔進對應的統裡，最後再對每個統內部進行小規模的排序。這樣一來，你的時間複雜度就能從 O(n) 平方直接降到接近 O(n) 的水平。小杰看着餐巾紙上那段精妙絕倫的代碼，眼睛越睜越大，嘴巴張得能塞下一個雞蛋。他感覺自己面前的這個陳哥和平時那個沉默寡言、看起來有些落魄的表哥完全是兩個人。這哪裡是什麼沒工作的自由職業者，這分明就是傳說中的編程大神。陳哥，你太牛了，這個思路我們老師都沒想到過。小杰的臉上寫滿了崇拜，那是一種最純粹的對於知識和智慧的敬畏。林晨笑了笑，揉了揉小杰的腦袋，沒什麼，熟能生巧而已。一大一小兩個腦袋湊在一起，對着電腦屏幕低聲討論着，完全沉浸在了代碼的世界裡。而主桌那邊，觥籌交錯，喧鬧聲像漲潮的海水，一浪高過一浪。沒有人留意到角落裡這個小小的插曲。在大人們的世界裡，一段能改變世界的代碼，遠不如一杯能拉近關係的茅台酒來得重要。酒過三巡，
菜過五味。姑媽李娟的臉因為酒精和興奮，呈現出一種不正常的潮紅。她清了清嗓子，整個主桌的談話聲都默契地小了下去。她要開始她的年度總結了，這是每年家族聚會的保留節目。果不其然，她將話題引到了自己最引以為傲的兒子，也就是林晨的表哥張浩身上。我們家小浩啊，今年也算是給我們老張家長臉了。姑媽的聲音不大，卻充滿了穿透力。年初的時候，不是被那家國內最大的互聯網公司天訊集團給錄用了嗎？哎呀，那可是千軍萬馬過獨木橋，幾萬人裡才挑一個呢。他頓了頓，享受着親戚們投來的羨慕目光，繼續說道：現在轉正了，人家公司直接給了 T6 級別的待遇，我也不懂那是什麼意思。就聽小浩說，光是股票一年就能拿好幾十萬，這還不算工資和獎金呢。幾十萬，一個遠房親戚誇張地倒吸一口涼氣。我的天哪，小浩這才剛畢業2年吧，比我們這些幹了一輩子的掙的都多。被眾人目光聚焦的張浩得意地挺了挺胸膛。他今天穿着一身剪裁合體的名牌西裝，頭髮梳得油光可見，手腕上那塊價值不菲的機械表在燈光下閃閃發光。他端起酒杯，故作謙虛地說：哪裡，都是跟着公司喝點湯而已。我們這行就是這樣，時代的風口，豬都能飛起來。話是這麼說，但他那高高揚起的下巴卻暴露了他內心的真實想法。姑媽李娟像是受到了莫大的鼓勵，聲音更高了。所以說啊，這人啊，還是得有一份正經工作，進一家大公司，那才叫穩定，才叫有前途。不像有些人都快30歲了，還搞什麼自由職業，說的好聽是自由，說的難聽點，那不就是沒工作，在社會上飄着嗎？吃了上頓沒下頓的，以後老婆孩子怎麼辦呢？他一邊說，一邊意有所指地瞟了一眼角落裡那個正在給小孩子講題的林晨，那眼神像淬了毒的飞刀。桌上的氣氛瞬間變得有些微妙。林晨的母親臉上青一陣白一陣，端起酒杯假裝喝酒來掩飾自己的尷尬。而姑父張偉此刻的表情比他老婆還要難看，他幾乎沒有動過筷子，屁股在椅子上扭來扭去，像是長了刺。從宴會開始，他就一直在看手機，看門口，額頭上滲出一層細密的汗珠。他那張常年被辦公室日光燈照得有些發黃的臉上寫滿了焦慮和不安。坐在他旁邊的一個親戚碰了碰他的胳膊，低聲問道：老張，你怎麼了？不舒服？張偉趕緊擠出一個比哭還難看的笑容，壓低了聲音，像是在說什麼天大的秘密。別提了，我那個頂頭上司，我們宏遠集團的副總裁王建國，王總說待會兒可能會過來一下，說是正好路過，順便過來給咱媽賀個壽。王總要來，那親戚的聲音一下子提高了8度。那可是大人物啊，你們宏遠集团的2把手。張偉趕緊做了個虛的手勢，臉上的表情既緊張又帶着一絲藏不住的炫耀。是啊，王總能來，那是天大的面子啊，我這心裡就跟打鼓一樣，七上八下的。待會兒可千萬不能出什麼岔子，我得好好表現表現。他一邊說，一邊緊張地整理着自己的領帶，那動作像一個即將上台表演卻又沒背熟台詞的小學生。整個酒桌的氣氛就在姑媽的炫耀和姑父的緊張中變得越來越詭異，像一鍋煮得過火的湯，表面上熱氣騰騰，底下卻暗流湧動，不知道什麼時候就會徹底糊掉。就在這時，林晨的手機突然震動了一下，
他看了一眼來電顯示，是他的合夥人兼公司 CEO 周毅。他跟鄰座的小杰說了聲失陪，便拿着手機走到了宴會廳外僻靜的走廊上。走廊裡鋪着厚厚的地毯，將宴會廳裡的喧囂隔絕了大半，只剩下一些模糊的回響，像另一個世界傳來的聲音。喂，老周。林晨的聲音恢復了平日裡的沉靜，甚至帶着一絲不易察覺的疲憊。電話那頭的周毅聲音急促，像一架正在起飛的戰鬥機。陳子，你現在說話方便嗎？宏遠集團那邊又來電話了，催我們給答復。林晨靠在冰冷的牆壁上，看着走廊盡頭那扇掛着安全出口指示牌的門，淡淡的說：“我的意見之前不是已經說得很清楚了嗎？”我知道。周毅說，但是他們這次又加價了，而且暗示可以在管理層給你留一個很高的位置。說實話，這個價格已經超過了我們上一輪融資的估值不少了。董事會那邊有幾個投資人已經有點動心了。林晨的眉頭微不可察地皺了一下，他的聲音冷了下來，像冬日裡結了冰的湖面。不，宏遠集团的收購提議絕對不能接受，他們給出的估值不是對我們公司的肯定，而是一種侮辱。他們看重的只是我們天穹系統的技術，他們想做的是把我们的技術抽走，然後把我們的團隊拆散，徹底消化掉。這不是合作，這是吞併。他停頓了一下，語氣變得更加不容置喙。你告訴他們，我們的天穹系統是啟明星科技的未來，是絕對的非賣品。如果他們沒有誠意，那就沒什麼好談的了。明白了。周毅立刻領會了林晨的意思。那 B 計劃呢？就按 B 計劃來。林晨說，我們可以跟他們進行戰略合作，授權部分技術給他們使用，幫助他們完成產業升級。但前提是我們必須保持獨立性，並且要在合作中佔據主導地位。這件事你讓法務和戰略部去跟進，我下周會抽時間親自去見一見他們的首席投資人。好，有你這句話，我就知道該怎麼回復他們了。周毅的聲音聽起來鬆了一口氣。掛斷電話，林晨在走廊裡站了一會兒，他臉上的那種屬於創始人和首席技術官的鋒利與決斷，像潮水一樣迅速退去。當他重新推開宴會廳那扇沉重的門時，他又變回了那個穿着樸素、表情平淡的林晨，仿佛剛才那個在電話裡決定着一家獨角獸公司未來走向，並直接拒絕了千億市值集團收購邀約的人，根本就不是他。宏遠集團、天穹系統、首席投資人，這些足以在科技和資本圈掀起滔天巨浪的關鍵詞，就被他這樣輕描淡寫地留在了安靜的走廊裡，像幾粒微不足道的塵埃。就在林晨剛剛回到兒童桌旁，還沒坐穩的時候，宴會廳那扇被雕刻成宮殿大門樣式的雙開門被人從外面恭敬地推開了。酒店的總經理，一個頭髮梳得油光锃亮，臉上堆滿了職業性微笑的中年胖子，親自在前面引路。他的腰微微彎着，形成一個謙卑的弧度。他身後跟着一個身材高大、氣場強大的男人。那男人約莫55、56歲的年紀，穿着一身深灰色的定制西裝，頭髮雖然有些花白，但梳理得一絲不苟，眼神銳利的像鷹。他一走進來，整個宴會廳那原本沸反盈天的喧囂，就像被按下了靜音鍵，瞬間安靜了下來。所有人的目光都聚焦在了這個不速之客的身上。王總，姑父張偉像屁股下面裝了彈簧一樣，第一個從椅子上彈了起來。
她臉上的表情混合着震驚、狂喜和極度的緊張，精彩的像一出戲劇。她旁邊的姑媽李娟也立刻反應過來，臉上迅速堆積起一種近乎谄媚的笑容，緊跟着自己的丈夫慌慌張張地迎了上去。王總，哎呀，王總，您大驾光臨，真是讓我們這個小家蓬蓽生輝啊！姑父張偉搓着手，因為太過激動，說話都有些結巴。他想伸出手去跟王總握手，但手伸到一半，又覺得不妥，只能尷尬地停在半空中。那個被稱為王總的男人，宏遠集團的副總裁王建國，只是禮貌性地衝他點了點頭，臉上並沒有太多表情。他的目光甚至沒有在張偉和李娟的臉上停留超過1秒鐘，他的那雙鷹隼般的眼睛迅速地帶着極強的目的性，在全場掃視起來，他就好像一個進入了羊圈的獵人，在迅速地尋找他那唯一的、最重要的獵物。周圍那些原本還想上前套近乎、混個臉熟的親戚們，都被他身上那股生人勿近的強大氣場所震懾，一個個都愣在了原地。姑媽李娟不死心，她仗着自己是家屬，擠出一個自認為最動人的笑容，試圖湊到王建國面前。王總，我是張偉的愛人，我叫李娟，我們家老張平時在公司可沒少受您的提拔和照顧啊。王建國只是心不在焉地嗯了一聲，眼神甚至都沒有一點偏移，直接將熱情似火的姑媽當成了一團空氣。這一下讓李娟的笑容徹底僵在了臉上，進也不是，退也不是，像一個蹩腳的小丑。全場死一般的寂靜，只有角落裡兒童桌那邊，一個小孩子不小心打翻了果汁杯，發出哐當一聲脆響。所有人都屏住了呼吸，看着這位手握重權的大人物，猜測着他到底在找誰。然後驚人的一幕發生了，王建國的目光在掃過金碧輝煌的主桌，掃過那些衣着光鮮的各路精英之後，最終定格在了那個被人遺忘的混亂不堪的角落，定格在了兒童桌上。他的臉上先是閃過了一絲難以置信的錯愕，那錯愕迅速轉變為一種巨大的、近乎狂喜的驚喜。他臉上的肌肉因為激動而微微顫抖起來，在整個家族幾十口人驚愕到掉了下巴的注視下，王建國做出了一個讓所有人腦子都宕機的舉動。他幾乎是粗魯地推開了還擋在自己面前的張偉，邁開大步，徑直地、快速地、毫不猶豫地朝着那個角落裡的兒童桌走去。他的腳步堅定而又有力，皮鞋踩在地毯上，發出的卻像是戰鼓雷動的聲音，一下一下，重重地敲擊在每個人的心臟上。全場的目光都跟隨着他的身影，像一群被牽引的木偶，時間仿佛在這一刻被拉長了。人們看到宏遠集團的副總裁，那個在財經雜誌上才能見到的大人物，穿過了大半個宴會廳，他走過了主桌，對那些處長、經理、老闆們的驚愕表情視而不見。他走到了宴會廳的邊緣，最終他在那張鋪着卡通桌布的兒童桌前站定了。他對着那個正低着頭，耐心地用紙巾給小表弟擦拭灑在衣服上果汁的穿着灰色連帽衫的年輕人，深深地、鄭重地、微微躬下了身。他的語氣裡帶着一種所有人都無法理解的、出乎意料的恭敬、熱情，甚至是一絲討好。林總，沒想到能在這裡碰到您，我找您找得好苦啊。這一聲林總像一顆平地驚雷，在安靜的宴會廳裡轟然炸響，整個世界徹底死寂。姑媽李娟臉上的笑容
像是被瞬間冰凍的瀑布凝固成了一個滑稽而又扭曲的形狀。姑父張偉張大了嘴，眼珠子瞪得像要從眼眶裡掉出來，整個人變成了一尊石化的雕像。坐在主桌的表哥張浩手裡的那個盛着紅色液體的酒杯，啪的一聲從指尖滑落，摔在地毯上，碎裂的聲音在死寂中顯得格外刺耳。王建國卻完全沒有察覺到周圍這種詭異到近乎恐怖的氣氛，他的眼裡仿佛只有林晨一個人。他繼續興奮地，甚至有些語無倫次地說道：“林總，關於您那個天穹人工智能系統，我們集團董事會反覆進行了最高級別的研討。上次您通過周總拒絕了我們的收購方案，我們完全理解，是我們太冒昧了。我們現在是真心希望能和貴公司達成深度戰略合作，任何條件您來開，只要啟明星科技願意點頭，一切都好商量。您看，您什麼時候方便，我親自帶隊去您的公司登門拜訪。”王建國的話每一個字都像一把沉重的鐵錘，砸在每個人的神經上。起初，大部分親戚還處於一種混沌的、無法理解的蒙圈狀態。林總、天穹系統、收購，這些詞語組合在一起，形成了一種超現實的魔幻感。直到那個剛剛摔碎了酒杯的表哥張浩臉色慘白地用一種像在夢一般顫抖的聲音說出了一句話：“啟明星科技，天穹人工智能系統。”林晨，他像是突然想起了什麼極為恐怖的事情，身體不受控制地哆嗦起來。他就是那個傳說中從不露面、神秘到了極點的啟明星創始人。我們互聯網圈子裡封神一樣的人物。此言一出，如同一塊巨石砸入平靜的湖面，激起了千層巨浪，全場譁然。如果說剛才王建國的行為是震驚，那麼張浩的這句話就是徹徹底底的顛覆。所有親戚的目光在短短幾秒鐘內完成了一次從震驚到敬畏、從尷尬到羞愧的複雜轉變。最後，這些目光像約定好了一樣，齊刷刷地帶着刀子般的鋒利，全部聚焦到了一個人身上。姑媽李娟。李娟的臉色在那一瞬間上演了一場無聲的京劇變臉，先是從僵硬的紅變成了驚恐的白，然後又從極致的白轉為了羞憤的青，最後所有的血色都從他的臉上褪去，只剩下一片死灰。他的身體晃了晃，像是被抽走了全身的骨頭，幾乎要站立不穩。他看着那個在角落裡被商界巨擘畢恭畢敬地稱為林總的外甥，那個自己剛剛還鄙夷地稱為送外賣的沒工作的年輕人，感覺自己的世界觀被徹底粉碎了。他張開嘴，喉嚨裡發出咯咯的怪響，像一隻被掐住了脖子的雞。小陳，不，林總，這是怎麼一回事啊？他的聲音乾澀而又尖利，聽起來無比的刺耳。面對這突如其來的驚天逆轉，面對全場投來的足以將人活活燒穿的目光，林晨的反應卻平靜得有些可怕。他仿佛與周圍的驚濤駭浪隔着一層無形的結界。他先是拿起一張乾淨的紙巾，仔細地擦乾淨了手上剛剛給小表弟剝蝦時沾染的油漬，然後他才緩緩地站起身，目光平靜地迎向王建國。他的語氣淡然的，就像在談論今天的天氣，卻自帶一種讓人無法忽視、更不容置喙的氣場。王總，您太客氣了。今天是我外婆的70大壽，只是家事，不談工作。他頓了頓，補充道：工作上的事情，
我們周一讓雙方的團隊正常對接吧。這一番話說得輕描淡寫，卻在無形中畫下了一道清晰的界限。他對王建國的稱呼是客氣而又疏遠的王總，而對自己參加的宴會定義是外婆的壽宴、家事。這不僅清晰地劃清了公與私的界限，更是用一種極其巧妙的方式向所有人表明了他的立場。這是我的家事，你們這些外人不要插手。王建國是何等人物，在商場上摸爬滾打了幾十年，瞬間就明白了林晨的意思。他立刻收起了自己外露的熱情，臉上露出了歉意的微笑。是，林總說的是，你看我太心急了，都忘了今天的场合，實在抱歉，唐突了。說罷，他立刻轉身，對着坐在主位上的外婆微微鞠了一躬。老人家，祝您福如東海，壽比南山，一點小小心意，還請笑納。他從口袋裡拿出一個紅包遞了過去，然後便十分識趣地表示自己還有要事，不再叨擾，便在酒店經理的陪同下匆匆離去了。來時如風，去時也如風，但他掀起的這場風暴卻才剛剛開始。姑父張偉此刻已經徹底傻了，他做夢也想不到，自己想盡辦法拼了命想要巴結的天神，竟然就是那個被自己老婆呼來喝去，自己也一直打心眼裡瞧不起的窮外甥。這種感覺就像一個虔誠的信徒，每天對着一尊泥塑的神像燒香磕頭，卻不知道自己家後院裡那棵用來拴狗的歪脖子樹才是真正的神仙本尊。他站在原地，手腳都不知道該往哪裡放，一張臉漲成了豬肝色。而姑媽李娟在經歷了短暫的休克之後，求生的本能讓她迅速地反應了過來，她必須挽回這個局面，不惜一切代價。她臉上擠出一個比哭還要難看的笑容，那笑容在她那已經有些鬆弛的皮膚上拉扯開來，顯得無比的虛假和怪異。她幾乎是搶上前去，一把抓住林晨的胳膊，那熱情的樣子，仿佛剛才那個把他趕去兒童桌的人根本不存在。哎呀，林總，你看姑媽這真是有眼不識泰山啊！剛才姑媽都是跟你開玩笑的呢。姑媽就知道你這孩子從小就聰明，將來肯定有大出息。她的聲音又甜又膩，讓人聽了直起雞皮疙瘩。她用力地拉着林晨，想把他往主桌的首席位置上拽。快，林總快請上座，坐主位，必須坐主位。剛才那個位置就是給你留着的。面對姑媽這堪稱影后級別的表演，林晨只是輕輕地，卻又無比堅定地將自己的胳膊從他的手裡抽了出來。他甚至沒有生氣，只是用一種極其平淡的目光看了他一眼，然後他說：“姑媽，不用了，我坐這裡挺好的，孩子們很可愛，我很喜歡這裡。”這一句平靜的拒絕，像一記無聲的耳光，狠狠地扇在了李娟的臉上。她比任何聲色俱厲的指責都更有力，也更傷人。她讓姑媽伸出的手，想拉攏的姿態，當着所有親戚的面，就那麼硬生生地懸在了半空中，上不去，也下不來。那一刻，姑媽李娟感覺自己就像一個被脫光了衣服，扔在廣場中央示眾的囚犯。王建國離開後，整個宴會的氣氛變得極其詭異和尷尬，像一出已經演砸了的戲。導演跑了，留下一群不知所措的演員在舞台上大眼瞪小眼。宴會的後半場變成了一場大型的滑稽的朝聖表演。之前那些對林晨愛答不理，甚至眼神中帶着鄙夷的親戚們，此刻一個個都端着酒杯，
臉上堆滿了最熱情的笑容，想方設法的往那個角落裡的兒童桌湊。哎呀，小陳，不，林總，三舅以前真是瞎了眼了，都不知道咱們家出了你這麼一個了不起的人物。來，三舅敬你一杯。林總，我是你大表姐啊，我們家那口子也開了個小公司，以後還得多請您多多指點啊。林總年少有為，真是我們家族的骄傲，各種各樣的恭維和奉承，像不要錢的糖水一樣，源源不斷地湧向林晨。他們試圖用酒精和廉價的讚美來掩飾自己之前的勢利和愚蠢。對於這一切，林晨都只是禮貌而又疏遠地一一擋了回去。他不喝酒，只是端起面前的果汁，淡淡地說一句謝謝。他的臉上沒有得意，也沒有報復的快感，只有一種深入骨髓的平靜和一絲淡淡的倦意。這種平靜讓那些前來朝聖的親戚們感覺更加無地自容。他們感覺自己就像一群圍繞着太陽旋轉的可笑的行星，而太陽本身對他們的存在根本就不屑一顧。兒童桌這邊門庭若市，而原本作為宴會中心的主桌則徹底陷入了冰凍。姑媽一家三口成了被整個家族孤立的中心，沒有人再去找他們說話，投向他們的目光充滿了毫不掩飾的嘲諷和幸災樂禍。姑媽李娟呆呆地坐在椅子上，臉上一陣紅一陣白，手裡的筷子舉起又放下，一道菜都沒吃進去。表哥張浩則低着頭，恨不得把自己的臉埋進飯碗裡。他引以為傲的天訊集團 T6 的身份，在啟明星科技創始人這個名頭面前，渺小的就像一顆塵埃。宴會終於在一種近乎窒息的沉默中草草收場，客人們三三兩兩的離去，經過姑媽身邊時，都像躲避瘟疫一樣繞着走。林晨走到姑父張偉面前，張偉滿臉羞愧，嘴唇哆嗦了半天，才擠出一句話：小陳，對不起，是姑父沒用，讓你受委屈了。他的聲音裡帶着一絲中年男人特有的頹喪和無奈。林晨看着這個從小就對自己還算不錯的姑父，看着他那微微佝偻的背和眼角的皺紋，心裡終究還是軟了一下。這個男人本質並不壞，只是懦弱，常年活在妻子的虛榮和自己的焦慮之下。林晨輕輕嘆了口氣，開口說道：姑父，事情都過去了，不用再提了。他停頓了一下，用一種只有2個人能聽到的聲音繼續說：宏遠集團想要進行技術轉型，擺脫對傳統業務的依賴，這是好事，也是大勢所趨。王總是個有野心的人，你們市場部作為最接近客戶的一線部門，手裡掌握着最真實的應用場景和用戶數据。如果你們能提供一份足夠精準、足夠有深度的行業應用数据報告，對於天穹系統在宏遠集團的本地化部署會有非常大的幫助，這比任何收購方案都更有價值。張偉猛地抬起頭，不敢相信地看着林晨。他不是傻子，他立刻明白了林晨這句話裡所包含的巨大信息量。這不僅僅是在點撥他，更是在無形之中給了他一個在王總面前立下天功的機會。這是一個足以改變他那岌岌可危的中年職場危機的天大的機遇。小陳，張偉的眼眶瞬間就紅了，激動得說不出話來。林晨只是拍了拍他的肩膀，什麼都沒再說，轉身走向了外婆。他向外婆告別，已經有些老糊塗的外婆似乎並沒有完全搞清楚宴會上发生的這一切，她只是拉着自己外孫的手，像小時候一樣
慈愛地抹撒着。小陳啊，工作再忙，也要照顧好自己。不管你在外面做什麼，都要記得常回家看看就好。外婆的聲音溫暖而又純粹，林晨的心裡湧起一股暖流。這才是他今天來這裡唯一在乎的東西，是這些剪不斷的親情，而不是那些虛偽的奉承和勢利的目光。他走出酒店大門，夜色已經籠罩了整個城市。姑媽李娟像個幽魂一樣追了出來，手裡捧着那個被他鄙夷地扔在一旁的林晨送給外婆的電子表。小陳，等一下。他的聲音在夜風中顯得有些顫抖。他跑到林晨面前，將那個黑色的健康監測儀遞了過來，臉上帶着一種討好而又貪婪的神情。這個東西是不是很貴重啊？林晨的目光落在那個小小的儀器上，又緩緩地移到了姑媽的臉上。他看到她眼裡的算計和悔恨，卻唯獨看不到一絲一毫真正的親情。他平靜地開口，聲音像冰冷的夜色一樣：外婆用的習慣就好，她的價值就在於此。說完，他不再看她，徑直走向路邊一輛早已等候在那裡的毫不起眼的國產新能源網約車。姑媽愣在原地，還想說什麼，但車門已經打開了。車門打開的瞬間，他看到駕駛位上坐着一個戴着金絲眼鏡的氣質儒雅的男人。那個男人一看到林晨，立刻側過身，恭敬地叫了一聲林總，然後他遞過來一份文件，關於下一輪融資的方案。紅杉和高瓴那邊都給出了報價，這是他們的 term sheet， 您過目一下。林晨點了點頭，接過文件，坐進了後座。車門砰的一聲關上，隔絕了車內車外兩個截然不同的世界。車內的兩個人立刻開始低聲討論起關於下一輪數十億級別融資的各種細節。車子平穩地啟動，匯入了城市那片由無數燈光組成的車流海洋裡，很快便消失在了夜色之中，只留下姑媽李娟一個人，呆呆地站在極盡奢華的酒店門口。晚風吹起她價值不菲的旗袍，卻讓她顯得無比的蕭瑟。她手裡捧着那個她看不懂，也永遠無法理解其真正價值的高科技產品，在凱旋宮那璀璨如白晝的燈光下，顯得那麼的渺小、滑稽而又可悲。感謝大家的觀看，本期故事精彩嗎？歡迎大家在下方評論區吐槽。如果你喜歡這類故事，記得點擊訂閱微光夜讀，並分享給更多的人，這會對我幫助很大。再次感謝大家的觀看。